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，今天过来安装一个格力的大3P空调。这个空调是去年我给用户拆下来的，然后今年用户找着地方了，让我过来给他安上。现在刚刚把内机的管接好，这个是空调的室外机，虽然是 R32冷媒的，但是外机还是挺大的啊。铜管从墙穿出来了，机器就放在地面上，特别好按。为什么跟大家说这个空调呢？当时拆这个空调的时候没有电，只把外机的阀门关了，内机和管道中的氟全放了。如果把外机的氟也放了，定量加那样太可惜了。现在的氟很贵，由于它外机的阀门锁死了，也没有进啥空气，所以咱们就当按新空调的按法那么按，把管和外机、内机接好以后，抽真空，抽完真空以后，把氟放出来，然后再根据缺氟量多少，适当的往里补一点。开机以后看压力，一般加到9个压就可以。现在室外温度30度左右，一会儿就把外机给它接上。这种情况其实是没有必要把氟全放的。如果是漏氟的情况，那样有可能混入空气啊，这种情况是不可能混入空气的。直接关的阀门，冷媒全放了，然后再抽个真空，空气是进不去的，所以完全可以补加。虽然是 R32的冷媒，但是格力空调用的管还是特别粗的，用的16的管子。3P 的现在应该都是12的管了，粗管，它还是用的16的，而且是变频的。3P 的用16的管。现在管路连接好了，正在抽真空，抽个10来分钟应该就差不多了。抽完真空直接把氟放出来，然后再开机加氟。现在真空抽完了，空调打到制冷运行，看看现在的压力多少，还不够3个压，2个半压，咱们直接给它补加一下啊。平的压力16、17个呢，一会儿干到4个压了。现在压缩机高频运转了，压力又下降了。吸管接放，缺氟了。如果室外35度就得加到10个压了，现在室外30度，加气体就可以7个压了。氟马上就加够了，外机热风呼呼的，效果特别好啊！看看现在的压力，马上10个压了，现在就足够了。回气管接水珠了。现在来到室内机，出风口特别凉啊，手都不敢放。R32的冷媒就是比22的制冷效果好，冰凉冰凉的。不过格力的空调用料就是足，3P 变频的室外机100多斤的，现在的3P 变频室外机基本都是80斤左右，有的还不到80斤。它这个6个16的铜管，外机100多斤，制冷效果肯定好啊。看一下参数 ，KF272大3P 的 ，R32 1.3公斤，外机重量51公斤，2018年生产的，所以这个效果好是有原因的。室外机也大，用料也足，所以格力空调贵是有道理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